而国民党提名花莲第一选区县议员候选人谢国荣也呼吁支持者不要听信有所谓稳重的耳语。他说，每一位市民的选票都是支持谢国荣继续留在县议会的民意基础。他也恳托乡亲们，看到站在路口跟大家恳托拜票的谢国荣，可以给他加油打气，继续为大家来服务。谢国荣动算，谢国荣动算，谢国荣，谢国荣。县议选战倒数第十一天呢，国民党第一选区县议员候选人谢国荣15号下午则是带领着他的竞选团队，前往美仑地区十字路口来向乡亲挥手致意。谢国荣表示选情紧要，同时也呼吁支持者切勿听信谢国荣稳重的耳语，乡亲的每一张票都是支持谢国荣继续留在议会的民意基础。美仑地区的话，就做到那个跨道路、中心路的路面的坡平。包括以前的排水的问题，都是我们啊全力以赴在帮我们美仑地区的啊百姓们解决路跟路灯跟排水系统，还有污水系统的处理，都是我们在处理的。今天是到花莲美仑地区的乡亲们，大家好，今天来到这个美仑地区来这边站路口拜票，希望说花莲美仑地区的好朋友们啊，要全力以赴。抢救9号谢国荣，拜托，拜托。谢国荣表示，他丝毫不敢怠慢，坚持把事情做好，为了让乡亲感受到真诚，希望乡亲看到县议员谢国荣跟大家恳托拜票，花莲市第一选区县议员候选人给他加油打气，乡亲们强力的支持，11月26号票投9号谢国荣，来肯定他继续为大家服务。记者蒋文华采访。